原标题和身死前留下绝命诗，嘉庆看后说了一句话：专家程和珅盖棺定论，和珅是清朝最大的贪官，乾隆养了和珅十几年，在这短短的十几年间，和珅从一个正直的小青年变成了一个老奸巨猾的大贪官。关于和珅的罪行，乾隆皇帝并非不知，但是却因和珅能办事会办事，不忍杀他，因此直到去世前才密令嘉庆皇帝处死和珅。乾隆本以为自己此举一举三得，既让自己生前有足够的银子花，又给儿子留下了一座巨大的宝库，更重要的是临终杀和珅既能保全自己的英名，还能让儿子立威。但实际上乾隆皇帝宠幸和珅给清王朝已经造成了不可挽回的损失。在短短十几年的时间里，和珅的党羽遍布朝野，结成了牢不可破的关系网。这张巨大的贪腐之网将清帝国紧紧地裹住，和珅胆大包天，连外国给乾隆皇帝的贡品和珅都敢私自截下。和珅却窃窃自喜，认为自己在朝堂之上能一手遮天。可让和珅没有想到的是，乾隆皇帝虽然对和珅信任有加，但是却并不糊涂。和珅利用乾隆捞了不少好处，但是最终万贯家财还是进了嘉庆的腰包。和珅小时候命也非常苦，他自幼父母双亡，后来只能带着弟弟寄人篱下，好不容易长大成人，有了机会读书，和珅便发奋努力。在学馆中，其他的纨绔子弟天天提笼架鸟吃喝玩乐，但是和珅却从来不敢浪费一点时间，因为他知道自己的家境有了机会读书十分不易，而自己想要出人头地只有读书科举这一条路。在此期间，和珅学习了各种语言，博览群书，这让他后来有机会在乾隆皇帝面前一鸣惊人。然而命运似乎与和珅开了一个玩笑，努力学习的和珅并没有考上科举，在屡试不第之后，通过另一种途径完成了自己入仕的心愿，娶了直隶总督冯英莲之孙女冯氏。从此他的命运发生了彻底的变化，后来他在乾隆皇帝面前一展才学，没过几年竟然成为了军机大臣，成了乾隆皇帝眼前的大红人。乾隆皇帝死后，嘉庆皇帝在乾隆丧期便将和珅抓了起来，还抄了和珅的家，抄家的数额让嘉庆皇帝既惊喜又愤怒。和珅在短短的十几年之内竟然积累了数亿两白银，是大清十五年的财政收入。时人称和珅跌倒，嘉庆吃饱，正月十八廷议凌迟。不过顾伦和孝公主和刘永等人建议，和珅虽然罪大恶极，但是毕竟担任过先朝的大臣，应该赐和珅狱中自尽，最后赐和珅在自己家用白绫自杀。在自杀之前，和珅写下绝命诗：五十年来梦幻真，今朝撒手谢红尘。他日水泛寒龙日，任许香烟是后身。嘉庆看完这首绝命诗之后轻蔑一笑：小有才，未闻君子之大道也。意思是和珅虽然有小才，但是却一辈子没有领悟到君子大道，简单来说就是和珅自作聪明，最终害了自己。没想到嘉庆皇帝这句轻蔑之语竟成为了和珅的盖棺定论，实在是可悲至极。参考文献《清史稿返回搜狐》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